最近天也快冷了哈，我们准备开始上火锅了，铜火锅，烧炭那种。现在味道呢基本上定下来差不多了。明天中午头邀请二姐一家上这来拿味儿，尝尝火锅。今天先把这个羊肉呢给它卷一下子，冻起来。有点厚。卷好了，卷了2个卷，明天就切这个，还留点鲜肉，明天把它切点鲜肉再涮锅。羊肉就弄好了，再弄点牛肉，吊个笼。吊笼这叫。行，今天准备好齐全，明天就等着俺姐他们来了。铜锅涮羊肉。今天下着小雨哈，适合吃火锅。二姐夫、二姐还有大杨老表哈也来了，他们现在正在紧张的忙碌着。怎么样，准备的？快了。这是什么？有百叶啊。哦，百叶。下雨怪冷啊，我看你穿那么厚。我的妈！他早就在穿上，不行，确实得穿一件。穿3件嘛。4件。准备的小油菜、海带。说3个字吧，买的海带。哎呀，有百叶来了。哎，老表，你好。哎。啊？咱就反正咱自己吃了，大伙吃呗。老表，今中午头得多喝点哈。喝点。我来修车。啊，修车了不耽误喝哈。车修好了，车解冻了。等会儿把车锅给摘起来，说还没修好。这是昨天晚上提前冻好的羊肉。冻得不大够劲。哎呦，你看这小肉。快切，大伙的吃羊肉，今天实现这个羊肉自由。你看这个永远的皮鞋，行政夹克。对，行政夹克，黑色皮鞋，小头饰的一外锃亮。时刻保持这个形象。现在已经准备了1盘、2盘、3盘、4盘、5盘、6盘，4盘羊肉，2盘牛肉。你这还弄什么破呗？无鸡啊？自补无鸡卷儿。不是，表哥，你怎么？哎。今天有点不是，这些穿拖鞋穿的大厚衣服。下雨天穿拖鞋吧。防水啊。防水。一看不精神啊！一看就给要糟蹋。让俺嫂子给糟蹋了。这样我准备去配锅。炭现在养好了哈，给这个小锅里加点炭，老汤。哎，已经沸腾了。沸腾了哈，我先把肉给放进去，先放手切肉行吧？还有羊肉啊，羊肉片啊，一边有边行吧？那就煮着。它这个铜火锅的意义在于什么？藕断丝连。再调点个完秘制的麻汁，你闻闻怎么样？香。你看。香出事了。你上火锅队这个好哈。把你秋衣都穿上了。就像下雨一样，下雨冷了。今早一起来，他给你穿秋衣了。好吧，太冷了。给你倒点白的汤，我喝点啤的哈，配一下再骂。俺姐夫给老表今天中午开车了哈，就老婆这个了哈。老婆喝酒了，让俺二姐喝。你没喝？我没这样哈，我单身啊。来吃饭，来，喝起来，你喝果汁吧哈。来凑。来，坐下。来嘛。来。这个小试牛刀，哎，一啥一又顶上鱼了。多喝点酒。
来一个，大块肉。这不你叼菜的方式那么别扭，手指头得翘起来。我这兰花指还是。所以还就要要钱，肯定。太糊了。糊了。不。我辣的很入味。刚才老表说有个人直接在吃饭。老表，下回你再来，我得给你先洗好花旗的来。还给你，不是炒档。我的感觉。哎呦，你看这个吧？对。啊，有大棚烧烤炒大棚火锅那面的一个中国的食客。对。咱俩来先尝一下，见证的。见证一下。今天天气很好，介绍一个正宗的火锅是吧？红红火锅，来，好，哎呀，来好，来，好。那都没说啊，连这饼鸡啊，再那个包肉鸡啊，再加上那个红锅啊，好几万块钱就下去了。一夏天，不一冬，这不是夏天，就是冬天了啊，对，冬天了就是明年不知道什么时候。冬天关键是冬天是宝贝儿。弄半天，那咱冬天得倒贴3万。不是，他那是投资，这叫投资，固定资产这是。它不叫消费。固定资产，咱以后咱要干不下去了，咱再卖，可能折现一点。还卖什么？你卖我一个盆盆。再卖。哎来，现在不是说你干你干一个干，不干一个干。别，开始喝大药了，什么队形？不是你说今天他们那个下午还得开车。我们家我有别的事，要没事的话，必须劈头盖脸的喝一顿。少吃点菜，多吃点肉，不行吗？随着时间后边都有。我吃不了，因为这个吃亏。小葱，混了半辈子也算值了。你是吧？碎银即将为了叫什么来？为了钱贼啊，为了这个丰衣足食。别跳跃了，碎银几两直接到丰衣足食。直接到丰衣足食了，是吧？一步到位。不好。但你总的来说，你得做出规划，还得这个。因为像中间还得经营，你看你得想想。但你是经营生意的，不是光为了是吧？成两顿饭，你得干好的呀。人生短短几十年，吃喝乐个挂新鲜，是吧？一日三餐不能少，一天3顿小烧烤。把它进个不来？来，那个现在今天哈，其实这个咱一块切块瓜哈，叫小试牛刀。咱先初步的拿点味儿，等到我这段时间我得准备，然后呢，弄到基本上可以别上馅儿去吧，再把哥们一块上来，咱再正式的再一块拿个味儿。来，下边来得喝了哈，对吧？好。爸，你不说2句啊？8月15该送礼了。送礼是必须送的，放心。吃好，回去拉个订单啊。连个订单。咱这回咱得线上乐谱一送，要不新人广场把咱姐夫的东西拿乐。你怕你说什么？你又不是没有这个条件。你关键是俺想要怎么有哈？你关键是什么有你，知道吧？爸，你先总结一下，咱继续喝，是吧？别喝来。遇到孩子们聚在一起，我也跟人在一起，我可都非常高兴。我挺激动的。激动。走了。